再来看那个，等于第三页的第一题啊，就第十七题啊，十七这一题的话，首先呢，这一题比较特殊的部分在这里，这边80啊，那过来之后这边20，那这边有一个30度的角度，也就是说这边裁一半之后呢，这个角度应该是多少呢？这边就一半，15度，也就是我们过来这边15度。好，那我不知道说这个高度多少，我只知道是15度，过来的话也是15度，所以这边也是15度。好，到哪里呢？到这一条线的这个地方，好，一个交点，然后再利用这边再把它过去，那一样这边也是15度，那之间要有一个界限，好，一个界限是15度，15度啊，不，那个长度是15、25啊。所以其实可以在中间画一条线嘛，对不对？当基准，然后再用什么偏移偏移。不过这边线会蛮多的哈，那画的方法呢，其实可以用极坐标很快。极坐标哦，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用15度来做。第一个我们来画，各位看一下哈。第一个底部的话是80，所以你可以动动脑筋，那已经有同学开始画了哈，动作比较快一点哈。再来的话呢，这边高度是多少？高度是20，Enter。那另外一边的话呢，不知道，所以画一个长一点没关系，到时候把它裁掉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就开始。物件所点，在这边可以什么？15度，啊，极坐标，其实用极坐标最快了。当然，除了用极坐标哈，也有别的解法，用什么呢？用这个建构线，因为建构线可以给那个角度，可是其实建构线很麻烦，因为你画出来之后又要把它删掉。而且你要画很多条建构线才有办法画出来，用极坐标一条就好了，而且碰到焦点就好了，非常好用。好，做一次给各位看一下，极坐标非常好用，我蛮喜欢用极坐标的。不过极坐标在2008年的版本以前没有，好，这个是新功能。点它之后的话，接下来用这样，点它，角度十五度对，15度对，延伸过来碰到焦点，就抓到了。非常的方便，点一下，再过来的话呢，也是一样，怎么样呢？0度，然后再上来要15度，对，所以你看哦，但是它不会是15度，因为我们是反方向，是另外一边，所以变成说这个角度是180，对不对？应该知道吧？哈，这边是零度嘛，90度，180，那我如果180上来15度，应该是多少？减掉多少？15，等于多少？165，所以这个地方看到是165啊，165过来之后什么？那可是我要碰到哪里呢？碰到是底下这一条线的延伸线，所以你要不就是画一条线延伸上去碰到，要不另外还有一个方法哦。其实极坐标有个很棒的方法，就是让你可以少画一条线。怎么做呢？第一个找到165对不对？165对哈，然后呢碰到下面这个。往上，有没有看到虚线一、虚线二？如果这两条线都出现的话，点下去就好了，就到了。但是这个方法比较不适合入门呐、啊，就是一般你们刚开始要画的时候，这个动作可能有点难度。但是反复练习，我觉得还蛮好用的，因为少画一条线很快。好，我再做一次给各位看。这一条再画一次啊，点一下线，低点165对不对哈？那我不知道说这一条线这个延伸上去到哪里对不对？你会发现有没有延伸线三个字出来？延伸延伸延伸165，它跟165的这个有没有后边有个有没有延伸线上去跟虚线到的时候呢？请你把它点一下，这个就是我们要的结果了。好的话再来哈，往这个方向。再来一样是15度，15度往这个方向，然后到哪里呢？其实差不多到这个方向15度碰到这个焦点就好了。好，那这样的话我们就画 S 这个S 型的部分画出来了。好，接下来的话再画什么呢？画其他部分呢？其他部分的话就是那个线段，终点。那终点现在有没有出来？没有。物件所得按右键，终点，因为没点下去，所以终点不会出现。终点有没有出来？有出来了，按下去，好，往上。那基本上呢，这个长一点好了哈。
那偏移，偏移多少？偏移25 ，Enter。这个偏过来，这个偏过来，再按偏移一次，15 Enter。好，这个偏过来，偏过来。好了以后的话呢，哈，那再来我们就把我们要修剪掉的部分呢，还蛮多的，有没有？这边修剪，空白键。接下来的话，哈，上面这些都不要。有没有这样选？碰到就没有了。那不过这些有没有？这些独立线段也要按 delete 哈。那再来上面部分也不要哈。然后这边呢？这边也不要。这边也不要。其实有些哈，这个中间这条线其实本来就可以删除哈。那再来修剪空白键哈。那这边，这边。这个也不要，这边这个要留下来，这个要留下来，这个不要，这边不要，哎，请错了，按错 Z， 再来这个比较复杂，底下这个部分哦，所以这里，应该留这边，啊，没有。这一条不要，到这边，这个独立线段哦，这两条也不要，这个也不要，好，那最后这一条把它删掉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所以那个形状你要看清楚，特别注意就是说，一定是这一条延伸上去，这条延伸上去的，好，然后一定是碰到它这样的一个形状，再画50。这边到这边50，这边到这边30，好，那这边到这边80，好，画出来就像这样。那最后自己再把它标注一下，那特别注意标注哈，角度的部分特别注意，就是你这样如果在标注里面呢有个角度，对不对？那这边我怎么标注30度呢？没有基准，所以怎么办呢？变成你要自己再画，这边延伸过来，好，那这边。这个地方自己要画一个好，才可以有标注的角度。这边到这边，标注角度，选它，拉出来没有？就有一个角度。你一定要给它两个辅助线，不然角度不会标不出来的。好，特别注意哈。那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要画出延伸出去一条线。然后另外这边，变成说你可能要在这边画了哈，一个延伸。好，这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试试看哈。